一段时间没有讲宾士正时电轮了。当你的车仍启动哗啦哗啦异响或启动延迟，别犹豫了，就是电轮搞的鬼。这周来了一台搭载 M276.9 3.5T 自然进气的 W212，故障码也显示了气缸液一进气电轮。安排建议各车主，如果其中一侧损坏，另一侧就一同施工，可以省下不少钱。这车主就是又在返工更换气缸液一。这款相较于双涡轮的 276.8， 算是施工难度大幅降低，只需要把进气道拿起来就可以施工，连中冷都没有。内行的人就好奇了，不用特工，不用电轮神器，这样不会伤到正时吗？已经熟练到曲轴角度转多少就可以不会跳齿，当然可以直上直下。最后新的电轮装车，松开张紧器再逐步封回，启动异响完美解决。也在这啰嗦几句，这电轮啊，千万别用副厂高仿件，只有原厂的能用。已经见过太多返工案例了。